那脉病至此，脉有病，好，治脉会太渊嘛，好，治这个太渊穴，这个太渊穴，好，那这个太渊穴为什么你说老师这个脉怎么会有病呢？当然有病啊，我们有时候跳停跳，那西医叫你这个心律不整，好，我们叫结带脉啊，就脉跳停，我们可以用太渊穴来治疗。那治疗下太渊的时候，你摸到脉，好，切一下，针再下进去，刚好这个穴道呢是在这个经这边有条经和脉，经和这个血脉的中间的地方，你不要扎到经上面，扎到经上很痛。我前面一开始开宗明义我就告诉你，穴道一定在血脉和这个经的中间，经和骨的中间，不在经的上面，两个经的中间，也不在经的上面，也不在肌肉的上面，在肌肉的中间，一定是缝隙里面。好，所以你在这个地方刚好是经和血脉的中间的地方。好，那你如果不用指甲去切的话，你一针下去就扎到那个脉，好，就脉一扎进去就肿一块起来。好，当我们有解除的方法哈，我们讲述到那个穴道的时候，我再告诉你怎么解除它。如果你扎到动脉，好，我们怎么解它？好，那它是肺经的母穴。那既然是母穴，好，肺经的母穴是太渊，所以肺虚。好，肺家的虚症呢，我们统统可以在这里治，在母穴上治。久咳为虚。好，那有病人，哎，我这个手臂很痛，痛在这里面，痛多久了？痛了好几个月了。虚症一看是肺经，对面的太渊就一针。好，那我们知道，我们现在在介绍穴道的时候，我们从中府、云门、天府、下来、指泽、孔椎、列穴、进去、太渊讲的时候，是一路上从身上往四肢上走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是我们穴道介绍就按照气血的流注的方向的介绍，所以气是这样子下来的。那太渊穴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们要补的话是这样子下，对着对着身体方向是泻，那对着那个大拇指的方向就是补了。好，那如果你没有对到方向，没有去顺，你直接砸到这个穴道上面，平补平泻也是补。为什么？这个穴性本来就是母穴嘛。好，好。那里面很多，你看看它到处都有咳嗽。你看肺经上面到处每一个穴道都有咳嗽，怎么样子？这是久咳，你只要是久咳，都是虚症，久病为虚，好，都可以在太渊上面下针。